好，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相声会，你的人形故事机，还是这个非常简陋的环境啊，各位见谅。这两天呢，NBA 那边发生了好多大事儿啊，了解我的朋友都知道，我是一个篮球迷，但是呢，我不看篮球，我只打啊。但是 NBA 这个大事儿呢，弄得我不得不听说了，就是这个马刺队用状元签下了文班亚马。如果您呢之前往回翻翻我之前的节目，我在之前的节目里就说了，我并不看好文班亚马，啊，因为他太瘦了，他不能，他现在的状态啊，以他现在的状态，他无法适应 NBA 的对抗。但是在那期节目里我也说了，看他之后这几年的发展，估计他会有一个非常挣扎的几年，他只要能熬过去，我相信他是行的。文班亚马在 NBA 的季前赛的第一场打得非常的纠结啊，我记得十几投啊，2中，对吧？只得到9分和5个盖帽，5个盖帽还不错，但是这9分确实有点辣眼睛啊。所以呢，我看网上很多人都站出来就说：“哎呀，文班亚马不行啊，对吧？这个我早就说了，文班亚马都不行了。那个你们还选，你们还怎么着？你们马刺的决策层恨不得还不如他们呢。”其实我在看完这第一场球之后，我反而释然了。我反而看好文班亚马，为什么这么说呢？首先啊，咱们对文班亚马，这包括这些网上这些所有的评论员们对文班亚马的那些诟病啊，比如说什么瘦啊，身体比较弱呀，运球并不是那么好啊，投篮不是那么准啊，等等一系列的对他诟病的这些点，难道马刺的选择层会不知道吗？马刺是一支什么球队？历史上马刺只有3个状元签，他用他们的3个状元签分别签下了海兵上将大卫·罗宾逊、石佛、蒂姆·邓肯，还有这个文班亚马。罗宾逊好像是给马刺获得了2个是3个总冠军，对吧？邓肯获得了5个，历史上最伟大的球员之一。现在他用这个现在的这么一支马刺队用状元签去选中了文班亚马。虽然我个人感觉，可能文班亚马的历史地位不会像邓肯或者像这个海滨上将罗宾逊那么高，但是我觉得马刺的选择他不会错。为什么这么说呢？首先，人家有一套全方位的体系去来审核考量一个球员，不可能连这些评论员看到的这些缺点，这帮人没看见。NBA 的这个体系考量体系强大到什么程度呢？2003年的时候，当时姚明在去美国打篮球的之前，在这个芝加哥公牛队试训啊，芝加哥公牛队就给姚明做了一套全方面的体检，在体检报告，据杨毅说啊，体检报告这么厚，跟一篇医学论文一样啊，特别厚。然后据杨毅说啊，其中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以姚明的骨密度、肌肉类型、身体的代谢情况。他会在5到8年之后出大伤，后来果然姚明在 NBA 混迹了5到8年的时候就出大伤了，然后因此退役。所以当杨毅想起他们当年的这种推测的时候，不得不对美国的综合的运动这种医学去佩服。文班亚马也一样，他有没有事儿，他如何如何，马刺队现在比你清楚，比咱们都清楚，他的身体到底怎么样，这个人值不值得我用状元签去签下他。对吧？这些都是问题，对吧？这些都是马刺队他知道的问题，他不可能不知道。那他为什么要签？说明文班亚马值，至少在这一批新秀里面，文班亚马值。果不其然，文班亚马的第二场比赛，27分、13个篮板、多少个盖帽、多少个助攻，哎，一下就好像是又发光溢彩了。哎，但是这个时候我又得说，我反而又不看好文班亚马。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文班亚马的第二场的对手好像是波特兰开拓者，他的季前赛的时候，首先季前赛是绝对不会让这些什么主力球员上的啊。第二是利拉德，现在据说也要离队。第三就是他上场的队员啊，普遍的身体力量都不如他的第一个对手，所以文班亚马在这种环境中反而可能能爆发出比较好的天赋，他的优势来。当他的这种天赋优势在 NBA 的 regular season 就是常规赛。不能够完全展示的时候，相信以他现在的能力，可能还不能适应 NBA 常规赛的这个身体对抗和强度。
那更何况季后赛了，那就更不一样了。对，针对每一个球员去具体研究的一场比赛，这个如果您不是特别有天赋的球员，你是打不了的啊。所以我现在反而又有一些反复，要不要看好文班亚马。但是这个呢，其实也是我长期以来，包括打篮球，包括在生活中的一些基本的一个认知。怎么这么说呢？原来我在打篮球的时候，我就一直在告诉自己，最早的时候我在大学篮球啊，是要打校队和院队的啊。这个校队就甭说了啊，我们校队有教练啊，我们就听教练的就行了。你在场上只要考虑怎么打球，在院队的时候是没有教练的，因为就是学院自己组织的一个民间组织，对吧？他没有那么高的这个投入，还给你投入一教练，不可能。所以我在场上除了要想好这个球我怎么打之外，我还要想随时想着这个场上如果发生了一些问题，我要怎么调整，我要怎么去应对这个问题。所以我当时就养成了一个习惯，每当打出高潮的时候，我都会想，如果现在立刻被对方打了一个高潮，我们这边输了怎么办。每当球队比分落后的时候，我都会去想，现在立刻打出了一个高潮就没事了。这个是我的一个习惯。当遇到好事的时候，我会想这个事儿变坏了怎么办，我要怎么处理。当这个事儿变坏的时候，我会想它有一天可能还会变好，给自己宽心，对吧？让自己保持一个好的心态，不至于在场上或者在生活中就变得那么无助，变得那么迷茫，然后让你去犯更多的错误，就不会这样了。所以这是我的一个习惯。所以这个就是我去看文班亚马的时候的一个看法。当他打得好的时候，我认为首先第一，他能力可以；第二，他现在还不完全行。当他打得不好的时候，我会告诉自己，马刺队选他是有一定的原因的，他不可能是一个不值得状元的一个人，让马刺这种球队选走啊。得了，今天节目就这么多吧，比较无聊啊，关于篮球的啊，各位理解，拜拜。